选择了小城伯利恒，在那里他诞生了，如同寻常的婴儿。那夜大地依然沉睡，对万王之王的诞生毫无所知，更不知上帝差遣的天使加百利来到童女玛利亚面前，带给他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消息，就是他将要怀孕生下神的爱子。看来似乎不可能，这令人难以置信的消息，玛利亚听到且相信了，但她却曾问道：我还没有出嫁，怎么有这事呢？天使向她保证，神的话没有一句是不带能力的。玛利亚就此敞开心门，完全接受，完全顺服。但她知道吗？他确实知道自己要生的儿子是谁吗？他可想象得到，在未来的32年，